为了确保会当维持卖菜馆的经营权，以及销售刮刮乐的贩卖权，就有不少民众利用原住民的租界，来到信义乡仁爱乡的部落，以几千块作为代价，专门找已经有岁的老大人，来成为因所利用的人头户。啊，问老人家，他们也不太清楚，说什么去台中办哦。他说一个人2000块，老人家听到说一天去2000块回来就很高兴，可是不知道这个是以后会不会有什么问题，还不知道。啊，希望有关单位能帮我们协助一下。有啊，也有人找过我老公啊，就是说，给他一个月啊10000块吧。啊，我老公说这种东西有牵扯到钱，又是有签约，所以我老公没有答应。这被利用老大人将资格拢交出去，也办了所有手续了后，才让厝内人知影已经被不少人士当做人头户来参与菜馆经营权的抽签，或者老大人心内是真惊吓。他们就是给我们教师买拿那个资料嘛，我们带资料到台中啊。哦，那他说要做什么吗？有没有跟你讲说要做什么？为什么我那时候很笨呢？为什么我没有问清楚说要用什么啊？我就是无所慌，一有发生事情的话怎么办？今年最夸张了，今年原住民大部分都是原住民呢，哎呀，所以警觉就是因为很多原住民下去刷，然后让你们的那个机会变小了，残障的机会又变小了，哎，像现在拿刮刮乐一样啦。对此，南投发福基金会要呼吁这有申请资格就实名证，唔通为着几千块就救出家己的身份来作为可能违法的人头户。第二个就是说，我们也希望说这个银行能够积极来这一个查核，也就是说，你不要去要查核的这一个时间点，你不要让这个财政上知道你要去查核，要用一种突击性的。那么你突击性，你查核到真正啊这一个经营者他不是这一个身心障碍者或是这一个原住民的话，我们就希望说赶快把他取消他的这一个经营财建商的这一个资格。除了可能面临法律责任以外，这被当作财管经营商人头户的原住民中者，也可能因为收入超过100万，原住民的老人津贴的资格就被取消，损失惨重以外，也可能会失去更加多福利。记者金鹏山采访报道。